小鸡球球的好朋友。小鸡球球散步时，听到沙沙沙的声音，是谁在那里呢？你好，原来是小鸡球球的好朋友呱呱。小鸡球球，来我家玩吧。呱呱，你的家在哪里呢？这边，这边。走隧道比较快，刺猬先生，请接过，谢谢。嘶，这是一只小蝉。呼呼，这是一只正在睡觉的小鼹鼠。咦，小鸡球球在哪里？呱呱，等等我啊！快点哦，我们要从木头上面走过去。嘘，小声，轻轻地走。浣熊先生在睡午觉，我们不要吵醒他，轻轻一跳下来咯。滴答滴答答，下雨了。快跑，快点！小鸡球球和小鸭呱呱撑着叶子伞，坐着这根木船划过池塘就到我家了。呱呱呱呱，呱呱，是谁躲在叶子下面 ？Hello， 你好，我们是住在池塘里的青蛙三兄弟。小鸡球球。这就是我家，妈妈，我回来了。你回来啦，小鸡球球，欢迎你，快点进来。呱呱的兄弟姐妹都很高兴，小鸡球球一起玩吧。呱呱呱，叽叽叽，一边唱着歌，一边在池塘里游泳。小鸡球球玩得好开心。小鸭子们会游泳，但是小鸡不会游泳哦，所以它站在了鸭妈妈的背上。讲完啦。